自己做完下来以后，那个分析出来，一下给了我希望吧。然后在邓邓后来比我更出色的表现完成以后，一下可能还没来得及适应，一下上去一下下来那样，所以有点那时候感觉有点心情遗的波憾。动比较对，大，啊，现在就感觉没什么。其实我觉得随随特别不容易，因为在这次的三个成套吧，预赛、团体的预赛、决赛和单项决赛，都没有失误，这点很难做到，所以我觉得你也已经很成功了。因为我知道你是不是在冬训的时候好像状态不是很好哈，那段，当时是一个什么情况啊？听说你们也来伦敦来适应性比赛，当时比的好像也有些问题。那个时候应该说，回去训练的时间不够多，世锦赛完了以后，调整了也挺久的，然后成套应该说是刚拉起来吧，就是还没有熟练性，就是只能是拉起成套，然后就来比赛，然后也可以说，因为女教练没来，也是跟今天情况一样，第一个出场，完全没做好准备。就是那个灯已经到20秒了，我必须得马上跑上吧了。那时候我都还没准备好，所以我只能跑上去，就一塌糊涂的一套就下来了。当时有没有担心过？因为这个当时就是这个场馆，就是这个器械，这次来有一种什么样的感觉？重新在这个场馆里看见器械。刚比完测试赛的时候，心里稍微还是有点顾虑的，就会想。伦敦也是这样，来了以后会不会心里有阴影？但是这次来完全没有，因为毕竟状态比那时候好。我们问问小凳子吧。我知道你在上一届已经拿过奥运会冠军了哈，这届，又拿了一个奥运会冠军，也许以后对你的人生会是一个改变哈。但是，有没有想来这次比赛，有没有想过会拿这个冠军？没有想到会拿到吧，但是有有准是，备。对，就是冲着这一块来的，就是有这个目标，所以说能拿到这一块应该算，怎么说，自己非常高兴吧。2009年的伦敦世锦赛也是在这个场地，对。这个器械，所以你也是算是故地重游一次哈，对，来到这里感觉熟悉吗？3年过去了。对场馆非常熟悉，因为2009年包括训练的场地吧，都是一模一样的，所以说，应该算伦敦算我的福地吧。有没有在比赛当中有某个时间段忽然感觉哦，这好像挺熟悉的，就是在做动作的时候。其实做动作的时候就不会想太多了。因为基本上比赛嘛，感觉那种场景，基本上进入那种状态，基本上哪个场景都差不多吧。说说你们俩备战吧，为了这个12年的奥运会备战很辛苦，有没有想过往后退的这种感觉？说说吧，随路先来。特别是伦敦测试赛完了以后，状态就一直不太好，然后从那时候开始脚就有伤，之前是一直没有伤，所以练起来特别轻松。然后自从有了伤以后，脚停了1个月没有练。那时候徐导跟王导就说，他们就像在打赌一样，就狠下心来让我歇这1个月。然后歇完以后，脚是有好转，但是呢，也没完全歇好，练的时候。不敢多练，但是能力又上不去，就是教练也很纠结吧。我练的时候也很痛苦，就是能力也上不去，但又不能多练。然后好几次，那时候最重要是不能长体重，然后脚的负担量受不了。然后好几次也是，还有就是跟教练配合上有点问题，然后闹情绪了吗？闹了好几好，应该是闹了。挺多次的吧，好几次都想，感觉有点坚持不下去的那种感觉。但是后来想想，我坚持了4年，马上就要成功了。相当于8年吧，因为你北京奥运会之前也是在备战嘛。对，然后就想马上就要成功了，不，如果现。